Bangga! Woo! Sabol! Bangga! Woo! Wait a minute! 眼前的画面是位于中国南海黄岩岛附近的海域上，一艘菲律宾海洋渔业水产局的公务船强行非法闯入挑衅，中国海警船贴脸驱离，直接开启高压水炮对非3004号公务船进行拦截，一通水炮自射，浇得飞船员滋哇乱叫，将非3004公务船灌了个透心凉。别的先不说，在这炎热的南海海域，这水雾带来了冰镇可乐般的凉爽。而说起可乐，这是我在抖音商城秒杀频道买的百事可乐，这么多不到9块9，太省钱了，清爽解腻，气泡绵密，夏日宅家必备。现在点商城进入秒杀频道，或者直接点评论区，就能获取9块9省钱攻略类，官方限量补贴零食，刷到视频的粉丝有福了，链接在就有机会抢限时限量省钱攻略，我不告诉别人，快点进我评论区直接抄作业吧。接下来就请大家跟随飞船员镜头视角，看看这场发生在4月30号的水战全过程。一开始，在发现飞船只闯入后，中国3305海警船先是通过无线电文明喊话，告知其已经进入中国海域，请立刻掉头驶离。此时通过镜头视角，咱们可以看到飞船驾驶员对此嗤之以鼻，没有任何准备掉头机动的打算，反而船舱内和甲板上的人开始将手中的摄像机举了起来。这些手持摄像机的其实是飞船请来的外媒摄影师，共计20余人，隶属于非海洋渔业局的3004打土班考号公务船，打算依仗请来的外媒摄影师撑腰，有预谋有打算的铁了心要侵入中国海域。这些摄影师也是非常敬业，纷纷举起手机，打算记录下一些对他们有用的罪证。不过接下来他们并没有拍到他们想要的罪证，而是记录下了他们体验中国海警船水炮强悍威力的全过程。面对不停船继续闯入的飞船只，中国3305海警船从后侧加速拦截，同时开启水炮，并没有直接指向飞船只，而是先礼后兵，打算让其知难而退。此时的飞船只不但丝毫没有减速的迹象，反而继续保持快速前进姿态。既然好言劝阻没用，3305海警船水炮随后转向，高压水柱向飞船只甲板压来，几百公斤的海水瞬间灌入驾驶舱内，刺得飞船员吱哇大叫。飞船员见状，快速关闭关不上的舱门。此时可以看到船舱内地板上全是水，所有的船员躲在船舱内不敢露头。不一会儿，非打土班考号公务船再次掉头，飞船只仗着有西方外媒摄影师撑腰，试图再次侵入黄岩岛海域。这是双方船只第2回合交锋。此时镜头拉近，可以看到中国海警船上的小哥也拿起手中的摄像机，记录下现场发生的真实情况，以防止外媒摄影师回去胡诌乱写。3305海警船从外形看上去像是根据054级护卫舰建造的，从公开资料上显示的排水量是3000余吨，至于余了多少咱就不知道了。非打土班考号公务船长约30米，排水量165吨，在并向前进的同时，飞船只突然打舵横切撞向3305舰，双方体型差距巨大，从飞船员视角看去有种被泰山压顶的感觉。3305舰随即快速开启水炮应对。见此情况，船上的美英日等外媒摄影师纷纷举起设备准备拍点猛料，不料拍下的却是自己遭受高压水炮洗礼的全过程。3305海警船上的水炮威力凶猛，发动机将海水从海里吸上来，再通过水炮的炮口高速喷出，每秒可射出200升的海水，喷口动能高达56万焦耳每秒，水柱压力可达150兆帕，可瞬间击穿船舱上的玻璃。水炮瞄准了船上的雷达设备，雷达天线不受控制的转圈圈。3005上的水炮再次火力全开，喷向飞船只的甲板和发动机烟囱，躲在烟囱下的飞船员被刺得吱哇大叫。仅有165吨的打土班考号经不住这持续的水炮刺压，船长喊话让摄影师和船员赶紧回到船舱躲避一下。随后是双方船只的第3回合交锋，3005高蓝舰从飞船只左后舷快速追赶，开启水炮。此时飞船只的雷达天线已经转不动了，3005舰快速机动到打土班考号的前方，面对强压水炮和泰山压顶的高蓝舰，飞船长只好停船倒车。
第6回合交锋，3305高蓝舰再次从后方追击拦截，试图侵入黄岩岛海域的达图班考号。飞船只凭借小巧灵活的优势，停车、掉头、加速，多次摆脱3305舰的拦截。见此情况的3305海警船直接将水炮火力开足，瞄准飞船只的烟囱和甲板进行高压水柱输出。Nangamoy wire. Aray ko, may kurente, malakas. Patanggal yung sasakan. Patanggal. Aray ko, nakuryente ako. Patanggal. May kuryente.第9回合交锋，此时可以看到，舷号3105的贺宝舰也赶来支援，舰上的高压水炮开启，瞄准达图班考号2层甲板，船上的摄影师和船员被刺得吱哇大叫。随后，一艘在附近捕鱼的3鲨渔船00116号也赶来支援，船长直接轰油门横切到达图班考号的前方进行拦截。在将非海洋渔业局的船只驱离后，3105舰又和5303舰会合，2门水炮双向夹击，将在外围观望的隶属于非海岸警卫队的4410巴加凯号公务船驱离。